如果组队的话，优先的人选是其实是 Judy。我觉得我们好像好多，你把椅子拔出来。Judy， 你做了很多小细节，但是好不好？小细节很重要。跟侄子也不错，很清楚自己要做什么。最高13分是哪一位？举手。想要一起的队员吗？林香啊，没有看错的话，林香好像全答对。